霍将军，梁秋飞小将军说，程娘子被请上洛娘子的马车，两人出城去往城郊了。何时的事？半个时辰前。 洛娘子回西北之后，大可慢慢挑选郎婿。若物匹配之人，也不必将就一生。谁说女娘没有郎婿就无法过活了？妹妹根本不懂。除了霍将军，我不会再嫁任何人。天底下的儿郎，又不是只有他一个，何必在一棵树上吊死？你不懂。 我自幼亲母霍将军，但我身份卑微，自然不敢表露。后来我与他又各自有婚约，以为此生无望。谁知天可怜见，叫我与霍将军在西北重逢。少商妹妹定不能想象，当时我有多么欣喜，如同即将溺水之人被送来一块浮木。所以，你在与你亡父还是夫妻之时。 就惦记上霍将军了。你可知，深爱一人，身心却要服侍他人的滋味吗？我在床上，每一刻无不想的，甚至要将假妻郎当做子胜的替身才能忍下去。我不知，这般傻话也不必与我讲。那是因为你根本就没有心。你可知他在西北时过得怎样的日子？他冲锋陷阵，以性命搏杀。 每次打仗，人家求生，他求死。你好狠的心呐！你为何对他这么残忍？幸好，此生有我，我爱他，敬他。无论他对我做任何事，我都不怪他。我能接受他的好，也能接受他的坏。 我与你这种随意订婚退婚的女娘不同，我贞洁一生，钟情一人。洛娘子，若非为了宣皇后，我根本不会跟你到此。停车！程少商，祸不一为了你，与我撇清干系。如今我已无家可归，全都城女娘都要看我笑话，我还怎么放你下车呀？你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 知道吗？军中医师说，此生一直不肯医治手臂上的齿痕，甚至用药让齿痕上的更深些，那都是为了你。我被你们二人骗得好苦。那是你自己在骗自己。你给我放开！他对所有女娘都视而不见，为何你是特别的？我比你进宫更早，比你聪慧娴熟，凭什么？霍不疑心中眼里全是你。 真是该死！罗菊头，你就算杀了我，也得不到他。那又如何？为了他，我什么都敢做。我甚至不惜杀了我的夫君，可他却还是不爱我。只要我杀了你，他就会永远记着我，哪怕是恨我入骨。 放了，我什么都肯答应你。你少骗我了，你以为我不知道？
没有你，我不会独活。我知道，我做了太多的错事，配得到你缘由。但自从你我孽壁为盟，我已经将你视作我妻，所以你生，我生，你死，我死。 少主公，我们来了，坚持住！少长抓神。 是宝子按下便可。程娘子，让在下送你回宫吧。不必了，我自己回去便好。 在下先行离开。